嗨，大家欢迎收看99年独生女提完车回家过周末都吃了哪些好吃的吧。当当，等了10周，我的预期终于是下线到门店可以来提车了，我真的是激动了一整周。到店以后先到2楼签到，顺便拿出了朋友送给我的拉布布。本月的提车花花是紫色的，终于是看到我的大玩具了，已经想好让他带我去100个地方玩了。到周庄以后就开始葛优躺，虽然外面的温度特别的高，不过放眼望去这满眼的绿色真的很惬意。下面要给你们分享几家每次回来我都会吃的店，可以根据进度条来选哦。第一家行云阁算是昆山很有名气的湘菜了，开了也有10多年，味道好到了饭点排队真的很火爆。招牌口味虾肉眼可见，色泽诱人，每一只虾基本上都有巴掌大，稍微比太湖1号小一点点，膏也是非常足的，肉质 Q 弹细嫩，吃到停不下来。肉汤拌饭简直是一口让我这个碳水新人直接沉迷，略带微微辣，米饭干香，越吃越好吃。一口虾混着喷香的米饭，这一碗的含金量还在上升。这一锅牛蛙真的是越炖越入味，牛蛙处理的非常干净，肉质弹牙，很好吃。小炒黄牛肉的锅气也是相当足，鲜辣爽口，牛肉也很嫩。这个酸萝卜肚丝一定要点，真的巨好吃。拼桌的等候速度会稍微快一点点，但完全不影响我们的食欲。第二家店吃的是酸菜鱼肚，弟弟说这家店都快成为他们同事聚餐的食堂了。酸菜鱼做的确实很不错，是那种质朴的家烧味道，鱼肉爽滑鲜嫩，萝卜也是脆脆的，夏天来上这一口真的很开胃。这盆牛蛙真的是巨大，还只是中份，他们的招牌菜。别看有这么多的青椒，我们已经选的是微辣了。牛蛙切成小丁后经过了油炸，所以是那种外脆里嫩的感觉，每一丝纤维里面都渗透了满满的味道，确实很不错子。炸红薯条也是弟弟强烈安利，这真的比什么麦当劳、Pop Ice、Five Guys 好吃太多了。刚出锅的状态，外脆里嫩，略带一些辣味。门店也是那种老店，环境一般，但菜真的很好吃。路过2中蛋饼，真的是馋着口味道了。记得以前上学的时候，吃上这样一个蛋饼可以管饱到下午。酱的话，我选的是甜面酱，加了土豆丝、鸡柳和脆饼，但是感觉这家店的面皮略厚了一点点，味道还不错，吃个回忆嘛。但其实最早吃的还是昆中旁边的厕所蛋饼。最近也不知道怎么了，回忆起了老式面包，最早吃的85度 C 的三明治真的是让我念念不忘，好久没吃到了。从小学就开始吃85度 C 的面包，这口三明治的味道还是没变。简单的火腿芝士和蛋皮还有白吐司，依旧是能让我一次吃2个的好吃程度。每次回来都要吃上一碗奥灶面，但店也是随机的，想去哪家吃哪家。爸爸说奥灶馆最近的面汤调的还不错，就带我来吃了一下。他们的大排一直是我喜欢的，是那种薄炸然后有蒜香味道的。这奥灶面一定要记得汤一定要多，上来就要喝一口汤。不管在魔都吃了多少碗面，还是想念这一口奥灶面的汤头味道。不管看多少次，我的预期还真的是太帅了。好啦，用包开心跟大家说拜拜咯。